早喺2009年12月，202榮耀盼望信息籌備營裏面，日華牧師藉住研究及分享埃及百科全書 Hebrew Bible 所記載，預告由於神秘嘅 Planet X 將要逼近地球及太陽，因着 Planet X 嘅龐大引力，將會影響太陽系各個行星產生升溫，地球上空將會出現離奇嘅放電現象，人亦都將會喺大氣中聽到刺耳嘅放電聲，有如吹號嘅怪聲同地鳴聲。自從2011年初，正如日華牧師所預告一模一樣，世界各地不斷接連出現神秘嘅隆隆聲同吹號聲。呢宗極不尋常而且持續出現嘅地鳴事件，令到全世界多個傳媒爭相報導。此外，離奇嘅怪聲更加令世界各地嘅政府動員所有有關部門，包括環境保護局、地質局、地震專家、地區市長、警察、消防員等展開調查，卻未能查出神秘怪聲嘅由來。2012年1月12日，加拿大阿伯達省出現離奇怪聲，環境保護局人員未能夠查出恐怖怪聲嘅由來。2012年3月18至19日，美國威斯康辛州從地底傳出來歷不明嘅怪響，巨響嘅劇烈程度令房屋晃動。警方、消防員、城市管理員聯手偵查之後，從城市各個可疑嘅地底追查，均未能查出怪聲嘅由來。越係接近世界末後，正如日華牧師所預告嘅情況，世界各地將會越係頻繁咁出現神秘嘅吹號聲。僅踏入2013年6月幾日之間，離奇嘅吹號聲同地鳴聲喺世界各地正係持續增多。2013年6月14日，美國俄克拉荷馬州出現離奇嘅噪音，居民恐防係地震先兆。2013年6月14日，保加利亞索菲亞空中傳出奇怪聲音。2013年6月16日，阿爾及利亞突然傳出離奇嘅怪聲。
2013年6月18日，美國伊利諾州中部嘅迪海特空中傳嚟陣陣怪聲。2013年6月28日，加拿大薩斯克切溫省里賈納再度傳出詭異嘅怪聲。確實，離奇嘅地名同吹號聲卻係如日華牧師所預告一樣，喺世界各地越演越似。